谁？谁像毛片呢？封号 SW269 年度最佳舞码。你们看过 A 片吗？有什么好看？还不都是一堆像素的？好，舞什么呀？你们真的听懂了吗？帮我拉下拉链。你就不能正儿八经谈个女朋友啊？他的答案就是36C。瞎呀你！我看你穿着一身蓝，我还以为你是篮球系的。你可以去他们家。如果你能去他家，如果他让你去便利店，你让我去便利店，是啊，那就有戏。为什么？去便利店就是让你去买套。胡说八道，怎么可能？你肯定有女人了。没有。那我们就跳四只丑小鸭，我会让他们四个连台都不敢上。你们的舞跳成那样，居然还有心情吃火锅？徐子聪捣的鬼。大家只能记住世界上最高的山峰，所以你要成为最好的那一个。这小子爱上你了。我真是……你不会是舍不得那个人吧？我只是想跟你说说对不起。没有在有生的瞬间再次遇到你，一万个震惊世界的发现也抵不过你真实的存在。所以我来了。你刷牙了吗？